你看。大爷，你看我这个水杯漏了，能给加个底吧？能压，能加是吧？能压，给底。直接就敲边。对。OK。还得画线吗，大爷？不换。不画线剪不圆是吧？哎。画完线剪的标准。我以前190，现在好多了。这结实一天5顿饭我都不胖，没事，我喝的。你要不都噎不上。大爷，这个是铁皮是吧？这也是铁的吗？这不锈钢的，它能粘到一起吗？能粘到一起。对。好，合适吧？合适行，不用剪那么标准，大爷差不多就行了。不就这干活是吧？不用干那么好，差不多就行，大爷。白剃了这个头发，我现在光摸着，我刚烫了一下，痒到现在了。你不用这干活。合适吧？合适。严丝合缝。这是个技术活，大爷。技术。开始敲边了，是不是？这是用大水敲的吗，大爷？这不管。小水漏水是吧？还不行吗，大爷？不行，没打边不管。还得打边，不用那么标准，大爷，差不多就行。不行，别打火。包上这个边就更结实了。这是干嘛的？护锅牌。这是给我下药的。护锅牌。灰。这你这抹的什么？灰。有毒吗？没毒。这能漏水吗，大爷还？不漏，绝对不漏。它不漏，它不就没有灵魂了吗？有。哦，舀点水试试。哦，行。装点水试试，大爷试试。大爷，滴水不漏呀？你看。光滴不漏。你看，也不滴，大爷。也光滴不漏。你看看。你看，一滴都不漏。你看。光滴不漏。不漏，大爷。